经过一个月的筹备，李毅在南宁的另外两家分店同时开业了。与此同时，素阳的一家饭馆内，宋仁带着刘大胖正等着张建豪的到来。宋公子，张哥带那个波西门的到大厅了，马上就上来。宋仁非常满意自己的这个小跟班，机灵有眼色，牌也耍得好。不错，大胖啊，以后跟着我好好干。你看以前跟着你的小弟李毅都混那么好，可不能让人看扁了啊。那是什么小弟？以前搁村里我都不稀得理李毅，可他还死不要脸往我跟前凑，踹都踹不走，烦了一巴掌能给他抽到路对面去。他以前这么怂啊？那是去年我和张宇几个还把他拦路上揍得满地找牙。对了，他以前赌钱输个十几块就垮着脸，然后抱着我腿一把鼻涕一把泪的求我借钱。哈哈哈，我就喜欢你这桀骜不驯的模样，就好像是我派你去把姓李的又重新打了几百对一样，透心爽啊。就在这时，张建豪就带着周兵走了进来。哎呦，表叔周哥你们来了。小人来这么早啊，不是说好的11:30，结果这11点都还不到呢。别提了，在家待着不够受老头子气的，他最近对我不是吹鼻子瞪眼就是唉声叹气的。烦，导叔，电器城是你和老头子谈的，服装城呢是你带我搞的，老头子看开业两天赚那么多，回家才勉强对我有个笑脸。呵呵，那是你爸望子成龙心切。是不错，上午我开车经过那，看着不比大城市的人少，看了这两家店我更有信心了，下个月我就回燕京探探口风。好，那我就静候你佳音了。对了，小人我过几天要去香港，之后直接回高海，前后要个把月，这边两家店就靠你看着了。表叔你放心，我会看住你从高海请来的那几个经理，只是姓李的那家百货大楼怎么办？你是说云龙疗养院那里？李毅把陆白十三香砸锅卖铁也筹不够那么多钱，他呀就算想卖也早抵押给银行了。我也搞不懂李毅葫芦里卖的什么药，小小的一个素阳开那么大一家百货店，哪里找那么多客源？是啊，而且宋记在这早开了7家大小不等的百货店，不客气地说，市场应该算饱和了，他怎么可能有能力开发一家5层的百货大楼？那可是要5-6百万真金白银。话虽这样说，但是有厨神大赛的先例，小人你还是得盯紧点。行了，我还有事就不吃饭了。对了，小斌，你和小姨的事别急，唐阿姨那边对你也是很满意的。提到唐姨，周斌终于不淡定了，一脸的喜色道，谢谢建豪哥。于是宋仁便和周斌一起将张建豪给送走了。周哥我们继续吃饭，我可经常看你播的新闻。可周斌却带着不屑的语气道，不了，我也有点事，下次吧。呸，什么玩意，真不明白表叔为什么看中这小子。就在这时，朱红霞突然从一个包厢里走了出来，宋仁看到她的柔软腰肢以及两个大馒头，不由得口干舌燥起来。放在以前我肯定要上前拦住她口嗨几句，但现在李毅竟然把几百万的项目就交给她，他们俩肯定有一腿，我还是少招惹的为好。咦，不对，这刘大胖可以啊。想到这，宋仁直接踢了下身旁的刘大胖，你老乡嘞，不过去打个招呼。宋公子，人家攀上高枝了，哪还认得我们这些曾经帮过他的老乡。不过啊，据说这女人是丧门星，真得手你也不敢怎么地，你看着吧，姓李的以后指不定折哪儿呢。哦，这有什么说道。朱红霞，听他们庄上的老人说是个白虎，看着缠人，但谁敢那啥，就是不要命了。你看他走路两腿并拢那样子，定是姓李的也不敢。哎，封建迷信害死人啊，可惜了，我怎么就没早遇上呢？你们懂个屁。如今我沦落到这步田地，被这人想骂就骂，想踢就踢，跟个看门狗似的，说到底全是拜李毅所赐，我一定要报复他。想到这，刘大胖对宋仁附耳嘀咕起来。另一边，当李毅跟白露回白爸爸家时，白梅竟然回来了，还给每个人都准备了礼物。我居然也有一条领带。我知道你在想什么，但你是老板了，用得到。白露啊，男人不知道收拾，你就要看着点，别什么都往外穿。在燕京，大老板出门可都是西装笔挺的，哎，到大地方才知道南宁有多穷多落后，你看看街上那些人穿的。哼，南宁怎么了？穿什么不是穿，燕京的人难道比南宁都多穿一件衣服？爸呀，都副厂长了还不鞋配就自行车的，你不把自己当回事，在厂里那谁还听你的。行了，明天我有空，我带你和妈去百货大楼添两身好衣服，放心，都我出钱。白爸爸正想训斥，白妈妈连忙拦住，孩子有这份孝心，
有什么不好？白梅啊，在外头受苦了吧？王建东真不是个东西，怎么能这么对你？怎么还提他？这事都翻篇了，不是他，我也不会去燕京，也不会像现在。妈，你看看我这裙子，150多呢，可抵以前2个月的工资。对了，晚上不用做饭，我请大家去下馆子。